画家吴德亮不仅擅长绘画，而且多年来写了许多客家书籍跟客家歌曲。白纸上涂上蓝色，蔚蓝的天空逐渐成型，这样想象的空间成了艺术家吴德亮的特色。客家人的吴德亮喜欢用画笔记录客家人的点点滴滴，所以金管府金、哦、金就是管府，清朝的管府啊，管就是客家，府就是闽南。那么这么难得的、哦、有一张金管府公馆，就是喉咙人同客家人合作起来。除了画画，吴德亮还喜欢写书，工作室里摆放许多的作品。他说创作是他的最爱。什么媒体可以更接近来表达我的看法、哦、那最重要、哦、因此呢，有害我用发发，有害我用下时，有害我用评论，有害呢甚至你推做一首歌。用客语唱的情歌是吴德亮的音乐作品，丧妻之痛、想念的心情却写在这首歌曲里。民视新闻何乃强、陈小青台北报道。台北师范大学的客家社团十多年来培育出许多优秀的客家人才。雪山歌难吗？看看这位郭同学现学现卖，使出浑身解数地唱起客家山歌。日日打拼在河上，风吹日照天天晒，恐怕日后土木不用，土木不用喂。这群师大客家社团学生，眼睛活泼的他们，成了新世代客家的代言人。对，就比如说，从我之前上教材教法课程的时候，那一告诶，我教了一个教材教法，是所谓的协同教学法，那就绕一整个北埔聚落，然后做所谓的体力、历史、运哦、绕温后诶，该也协同一个协同状况，然后来介绍马该哈嘎。为了拉拢同学加入行列，客家社团的团员们总是绞尽脑汁的办活动，吸引同学的目光。希望红山的强，然后就强下落去教，该那就是北部，那就是北部教。那教教，我就会介绍讲，那北部会将青青很勇扮演，然后来顺便做一种实际调查的工作。学说客语还不够，了解客家文化才是重点。这群年轻的客家子弟用活力延续文化，创造出新世代的客家精神。民视新闻何乃强、陈小青台北报道。客家人勤俭又聪明，经常能把一些不好吃的农产品在加工以后变成精致的美食。酸橘到底有多酸？看他们的表情就知道。我是又小又干却很酸的酸橘，长在树上没人要，可是勤俭的客家人就是有办法将它们加工来吃。客家菜中有名的橘酱就是用这种酸橘做成的。每年十一月底开始，新埔成功街上就可以闻到阵阵的橘子酸味。根据百年前的古法，酸橘的皮必须用火烫过，脱去涩味，再加入盐跟辣椒一起浸泡研磨，最后就能够做成美味的橘酱。也有人把橘酱做成冰棒，感觉更爽口。除了用来当作沾酱之外，橘酱还可以做成甘甜的橘饼，有减肥润喉的功效。虽然做法大同小异，但是橘酱的品质可是大不相同，从外观的色泽和浓稠度就可以判断。客家人生性勤俭又具巧思，市场上难卖的农产品经过他们的加工，最后反而变成独特的美食。民视新闻叶新凯新竹报道。